道长，你动作快些呀！这妖女命硬得很，赶紧把她的精血抽干换给我，我这心急又要犯了。我本是司命星君，与东海龙宫长公主敖玉是千年牌友。这小龙女玩心重，不知是哪来的话本看多了，竟求我带她下界历劫。老凤，你就陪我下界玩玩嘛！我想试试那种宅斗逆袭的大戏。你要是答应我之后给你当1000年的小跟班，那就等你答应了。我陪她跳了轮回井，她如愿成了流落乡下的侯府嫡女，我成了权倾朝铁的疯批国师。我看她天天被陷害吃馊饭，本想直接抄家接她回来，她却非要靠善良感化那群畜生。她要玩这种憋屈把戏，我懒得多费唇舌，可我万万没想到，人心比我想象的还要恶毒100倍。陛下，今日乃陛下万寿节，臣特从东海之滨寻来的天降祥瑞，献于陛下。真龙现世，龙角入药，陛下若是服下此等天地至宝，定能长生不老，永镇江山。好，好，好！平南侯献宝有功，赏黄金1万两，加封太保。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是真龙角，那上面的气息是敖玉。生拔龙角，你们怎么敢！国师，你放肆！御前动武，你当朕的皇宫是你的练武场吗？国师，你放肆！御前动武，你当朕的皇宫是你的练武场吗？国师大人，你3番5次蔑视皇恩，如今更是在皇上的生辰宴上打砸玉弹，你莫非是要造反不成？造反？要不是老娘带着暗卫镇压四方妖邪，这破烂江山早就被啃得骨头渣都不剩了。跟我讲规矩，你们也配？上百血煞暗卫，全都是从尸山血海里爬出来的顶级杀手。见此血光，无论身在何处，必将全副武装，遇神杀神，遇鬼杀鬼。反了！来人，把这个疯女人给朕拿下！滚！平南侯，最好祈祷他还有一口气，否则老娘今天让你全族陪葬。什么人敢闯侯府？杀！陈娇，道长，你动作快些呀！这妖女命硬得很，赶紧把她的精血抽干换给我，我这心急又要犯了。乖女儿莫急，没听到我女儿的话吗？加大阵法威力，就算把这贱种吸成干尸也无所谓。杀害我的亲生女儿还假扮她，只要她点血都便宜她了。夫人放心，马上就好。陪老娘断！玉儿，挺住，我带你回家。这群贪婪无耻的蝼蚁，将敖玉折磨成这副惨状，居然还能舔着脸颠倒黑白。今天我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你好大的胆子！
身为国师，公然擅闯朝廷命官宅邸，无视皇法，杀伤我侯府数十条人命。本世子这就进宫面圣，告你一个举兵谋子之罪。识相，立刻把这个妖孽放下，束手就擒，否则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忌日。哥哥，你要替我做主啊！你看这疯女人把我的脸打的，没有那妖女的血肯定治不好的，绝不能让她带走妖女。对，娇儿说的对，你这个不要脸的贱妇，赶紧把这个妖女还给我们，是她欠我们侯府的，我们好吃好喝的供养了她这么长时间，讨要她点利息怎么了？你赶紧把这小畜生放下，让她给我女儿磕头赔罪。说完了吗？哟，世子爷刚才那嚣张劲儿呢，都随着液体流出去了。居然敢当众行凶！你们都给我上，死活不论！只要把他给我拿下，小爷我重赏！我的腿！主子，封锁侯府，一只苍蝇也不许放出来。这只能勉强吊住他最后一口气。若没有顶级的天才地宝续命，他的元神彻底溃散，只是时间问题。主子恕罪，属下拿着您的手令去国库，被太监拦住。他拿着皇上的圣旨，说是平南侯进献真龙降其有功，皇帝已经下令将极品雪莲赏赐给了平南侯。好一个皇帝老儿，敢这么算计老娘！主子，出事了！平南侯动用了他们所有的人脉，4大家族、6部尚书以及宫里大批的姻亲势力，已经彻底结盟。他们联合上书，邀皇上诛杀你。不仅如此，现在上京的大脚巷茶楼酒肆突然冒出了无数的说人和戏班子，说主子您被东海妖业迷惑了心智，成了妖魔的傀儡，说您擅闯侯府，残杀朝廷命官，是企图颠覆江山的第一妖女。好得很，这群蝼蚁当真是活腻了，真以为靠着皇权和舆论就能将我逼入绝境。既然他们不想活了，那我就把这天给他彻底捅炭。凤渊，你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我们是不会让你进去的。居师大人，风水轮流转，我劝你还是乖乖投降。一介女子就应该好好在家相夫教子，会点法术就以为自己很了不起了。看看你的眼前，就算再厉害又如何？杀呀！有能耐你把这些人都杀了！我本以为驱动灵力能让他们畏惧，可我低估了人性的贪婪。我本不想动用神力惊动天庭，可现在我不想忍。我的手！沈星，女人又如何？只要本座想，本座可以让你们全都去见阎王。都是你这个废物害的，去死吧！女儿有心急，需要熬玉的精血，而且熬玉的龙角若是进献给皇上，可保侯府100年荣华。我管你是人是妖，想当这个侯府的嫡小姐，你做梦！我会榨干你身上所有的价值，最后让你生不如死。畜生！怎么会有如此歹毒的心肠？我从小捧在掌心里疼的妹妹，原来是这副嘴脸。天道轮回，善恶有报，
伤他者必付代价。姐姐没了，我的脚没了。就是喂不熟的畜生，是贪得无厌的恶鬼。现在明白，还不算晚。哭够了没有？哭够了，姐姐就带你回东海。这点破事儿，咱们就当是个教训。回龙宫，咱们好好养上几百年。你就又能有一对漂亮的龙角了。按下他的龙族金色的精血。姐姐，他们剜了我的脚，用它换取权势富贵。他们把我当成牲口一样锁在地牢里，差点弄死我。就这么灰溜溜的走了，不甘心。哦，那你想怎样？我要毁了他们最在乎的东西，然后让他们跪在我面前，比我当初还要狼狈10000倍。好，既然你要玩，老娘就陪你玩到底。国师府上下的所有暗卫和资源，全凭你调遣。我看谁敢在这上京动你一根汗毛！平南侯府最近的动向是江南的盐引，咱们从盐开始。龙族对天象水无有着近乎神明的掌控力。好巧不巧，平南侯这2次的投资都跟水有关，真是应了那句话，打着瞌睡都有人给送枕头。侯爷，不好了！江南连降暴雨1整月，所有盐田都被冲毁了。我们囤积的盐纸全成了一堆废纸，赔得血本无归呀！什么？还有侯爷参股的那3艘远洋山船，刚驶入深海就遭遇了巨大暗流，全都沉了，尸骨无存啊！平南侯府的100年基业，在短短2个月内被彻底击溃。为了资金周转，为了维持表面上的光花，平南侯开始暗中经营钱庄，疯狂放印子钱，盘剥百姓，逼得无数人家破人亡。陛下，平南侯作恶多端，这是平南侯的秘密账本。混账东西！主子，线下上京的大街小巷开始流传一个说法：平南侯作恶多端，得罪了老天爷，天怒人怨，连老天都要降下天灾惩罚他。这才哪儿到哪儿，好戏才刚刚开场。侯爷，真的只剩这一个法子了吗？不这样还能如何？都怪你，放着我们好好的女儿不疼，非要去疼那个孽种。现在好了，我们得罪了那条妖龙，家业也毁了，我们都要跟着完蛋。明日你换上素衣，去国师府门口跪着哭，哭，给我往死里哭，让全上京的人都看着。那个妖龙最是心善，当初我们那么折磨他，他都没有做什么。他现在背靠国师府，只要他心软同意跟回到侯府，国师不会不管他。到时候让他给我们注资，等救了侯府。对，没错，弄死他！自从娇娇被他们迫害之后，就失去了踪迹。我可怜的娇娇，那是我养育了10多年的女儿，凭什么他们2个现在活得这么逍遥快活？记住，一定要装得凄惨，让那个妖龙心软。只要他回来，我们就有救了。是。女儿啊，娘的乖女儿，千错万错都是爹娘的错，我们这个家不能没有
侯夫人也怪可怜的。是啊，天下哪有不是的父母？国师府之门怎么还不开啊？玉儿，娘知道你是个心善的好孩子，你一定会跟娘回家的，对不对？心善。他现在背靠国师府，只要他心软同意跟回到侯府，国师不会不管他。到时候让他给我们注资，等救了侯府。对，没错，弄死他！凭什么他们两个现在活得这么逍遥快活？呸！真是恶毒至极！蛇蝎心肠，竟然想骗人家回去杀害！怎么会这样？事情怎么就发展成了这个样子？你以为这就完了？永安3年，平南侯私吞江南赈灾银两100万两，致使饿殍遍野。天和5年，平南侯买官卖官，将兵部职阙作价10万两白银卖与盐商。你们自己看。平南侯为强占良田，纵火烧死城郊李家庄70余口老弱妇孺。平南侯暗杀监察御史，将其满门伪造成山贼劫掠。畜生，简直是畜生不如！杀了他们，千刀万剐！这些致命的物证不仅是贪腐，更是谋逆，彻底锁死了平南侯府最后一丝苟延残喘的生机。圣旨到，平南侯罪恶滔天，十恶不赦，全府上下即刻抄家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我可是侯爷！侯爷，救命啊！核心眷属一律打入天牢，听候三司发落。放开我！我是侯爷！放开我！罪犯平南侯秋后问斩，凌迟处死。小美人儿，你就从了我们吧！救命啊！至此，整件事情也就告一段落了。东家，咱们商后这个月的净利润已经超过了上京4大皇商的总和，尤其是江南的丝绸和瓷器，供不应求啊！平南侯府倒了，这上京的财路自然该换个人来坐庄。既然凡人这么喜欢权势富贵，那我就把这天下的财气全都握在手里，让他们也尝尝养人鼻粟的滋味。可是东家，咱们风头太盛，只怕已经惹红了那些老牌皇商的眼。咱们配批从江南运来的极品苏绣，走的是漕运，属下担心他们使绊子，让他们放马过来。这个天蓝商号到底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短短几个月，抢了我们70%的生意。再这么下去，咱们4大皇商都得去喝西柏风了。钱兄，听说这天蓝商号背后有国师府，咱们惹得起吗？国师又如何？强龙不压地头蛇，这上京的漕运可是咱们兄弟说了算。我已经打点好了漕运总督，天蓝商号那10艘装满苏绣的货船，只要进了咱们的地界，就别想再动弹一步。我要让他鳌玉连本带利全赔进去。总督大人有令，近日江面有水匪出没，所有过往船只一律扣押严查。官爷，我们船上装的可是极品苏绣，受不得潮气，耽搁了可得全毁啊！少废话，再敢啰嗦，把你们当水匪一并抓了。主子，长公主的10艘货船被漕运总督扣在了江心，说是要严查水匪。玉儿，看来这群地头蛇是想在水上卡你的脖子啊！需要姐姐派暗卫去把那总督的脑袋拧下来吗？哼，姐姐，杀鸡焉用牛刀？他们居然敢跟我一条龙玩水，简直是班门弄斧！我可是东海长公主，这天下的江河湖海皆听我号令。急！哈哈哈哈哈！鳌玉啊鳌玉，我看你这次怎么死！这怎么可能？江水逆流，船只自渡，这天蓝商号到底是人是鬼？
既然明着不行，那就别怪我下死手了。来人，去请江湖上最顶级的杀手。大半夜的扰人清梦。钱家那老东西真抠门，就请了这么几个废物来杀我。既然他们急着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他们。钱兄，血滴子的人去了这么久，不会出什么岔子吧？那国师府可不是好惹的。哼，怕什么？血滴子出动了3名天字号杀手，就算那敖玉有3头6臂，也死定了。只要敖玉一死，天蓝商行群龙无首，我立刻派人接管漕运，把失去的钱全赚回来。这上京的首富只能是我。赵兄，把心放进肚子里，明早咱们就等着去天蓝商行吃席吧。查清楚了吗？是谁派来的？回主子，是皇商总会的钱老爷，他们此刻正在钱府密谋。这老东西水上玩不过我，玩阴的了。姐姐，直接杀了吗？杀了他太便宜了。既然他们喜欢玩，我就去皇商总会给他们立立规矩。走。这血滴子的天字号杀手，钱老爷，你送的这份大礼，我原装不动的还给你了。国师大人，您怎么来了？国师大人，误会，这都是误会，我根本不认识他们。我今天来不是来听你狡辩的。饶命，都是钱家指使的，与我们无关啊！求国师开恩。都给我竖起耳朵听好了，从今往后，这上京的商界，天蓝商号说了算。饶命！谁敢动天蓝商号一根汗毛，平南侯府就是你们的下场。满门抄斩，鸡犬不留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饶命啊，饶命啊！一群不知死活的蝼蚁，也敢在真龙之前玩弄权术。钱兄，你可算醒了，咱们还是收手吧。国师府咱们是真的惹不起呀。收手？我钱家100年基业，难道就这么拱手让给一个黄毛丫头？可国师大人的手段你也看到了，那是会死人的。武的咱们拼不过，那就来文的。他天蓝商后再厉害，还能大过朝廷的王法不成？备车，我要去见新上任的户部尚书，我就不信朝廷会眼睁睁看着他垄断上京的财路。尚书大人，这只是一点小意思，只要您能出手，事成之后，天蓝商号的产业咱们55分账。钱老板，本官可是朝廷命官，岂能徇私枉法？大人明鉴，天蓝商户恶意压价垄断漕运，分明是扰乱市场，他们连户部的面子都不给，这是在打您的脸啊！哼，岂有此理！一介商贾竟敢藐视朝廷法度，本官新官上任，正愁没立威的地方。既然他天蓝商会往枪口上撞，本官今天就拿他开刀。让开，都让开！户部办案，闲杂人等滚开！天蓝商户东家何在？还不速速滚出来回话！大清早的，哪来的狗在这里乱吠？大胆刁民，竟敢辱骂朝廷命官！天蓝商户囤积居奇，偷税漏税，严重扰乱上京市价。本官奉命即刻查封天蓝商户。偷税漏税？我天蓝商户交的税比你们国库里的银子都多。这群贪官污吏，找借口都不找个像样点的。查封？就凭你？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来人，给我把这妖女拿下！大门贴上封条，谁敢阻拦，格杀勿论！我看谁敢动他！你是什么人？竟敢公然袭击朝廷命官！尚书大人，连当朝过师都不认识，你这官是怎么当的？原来是过师大人，但本官乃户部尚书，奉朝廷律法查封奸商，就算你是过师，也不能干涉朝政。朝廷律法
你收受钱家贿赂，公报私仇，也配跟我提律法？你血口喷人，本官行得正，坐得端。来人，给我继续封。先帝御赐金牌在此，如朕亲临，你封一个试试。这国师饶命，下官知错了，下官再也不敢了。回去告诉那些躲在暗处的老鼠，天蓝伤后我罩的，谁再敢伸爪子，我就剁了谁的九族。滚！完了，彻底完了，连户部尚书都动不了他。这上京城真的是天蓝伤后的天下了。钱兄，户部尚书那边怎么说？天蓝伤后封了吗？封个屁！连尚书大人都给国师跪下了，咱们完了，彻底完了！什么？国师亲自下场了？斗不过的，拿什么斗？赶紧的，带上所有的地契和账本去天牢商号认输。晚一步，咱们就得和平南侯一样满门抄斩。长公主殿下，小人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您的商后，这是钱家名下所有商铺的地契，求您高抬贵手，给小人留条活路。赵家也愿双手奉上全部产业，唯愿长公主饶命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水上拦我的船半夜派杀手找户部查封，你们的手段倒是不少。小人罪该万死，小人再也不敢了。地契我收了，从今往后乃至整个天下的商道，只有一个规矩，那就是我天蓝商户规矩。你们以后全都是天蓝商户的掌柜，谁敢阳奉阴违，国师府的暗卫会教你们怎么做人。听懂了，多谢东家不杀之恩。不管是什么行当，只要能赚钱的，我全都要。这天下的财气尽归我手。短短几个月，横扫所有对手，垄断四海财权，恭喜你啊，无冕女王！姐姐，这就叫降维打击。凡人的贪婪不过如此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他们只能跪下当狗。仇也报了，气也出了。接下来，你这位东家打算玩点什么？哼，当然是享受啦！赚了这么多钱，不花出去，怎么对得起我受的那些苦？姐姐，今晚包下上京最贵的戏梆子，咱们不醉不归。哎呦，李丞相，您别急呀，下官这尊极品白玉观音可是要献给长公主的。皇上说，你那点破石头算什么？老夫这可是千年血参，快让开！别耽误老夫给国师打理起来。长公主殿下，您今日这身云锦真是光彩照人，臣妇敬您一杯。李夫人，我记得半年前在平南侯府的赏花宴上，你可不是这副嘴脸。这就是侯府刚找回来的真千金，一股子乡下泥巴味儿，连娇娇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上。哼！长公主恕罪，当初是臣妇瞎了狗眼，受了那沈娇的蒙蔽，求长公主大人有大量。行了，别脏了国师府的地。天蓝商号的规矩，就是我凤渊的规矩。敖玉高兴，这上京城就太平；他若是不高兴，平南侯府的下场，诸位应该还没忘吧？臣等谨记国师教诲，誓死效忠长公主。看着这群曾经高高在上、视我为蝼蚁的人，如今像狗一样趴在我脚下摇尾乞怜，这复仇的滋味真是爽到了极点。赏，唱得好，本东家重重有赏。多谢长公主赏赐，多谢长公主赏赐。我们戏班子就算唱破嗓子，也定让您听得尽兴。玉儿，你这撒钱的速度，只怕天上的财神爷看了都要摇头。姐姐，钱这东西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我以前在侯府连口热饭都吃不上，现在我要把全天下最好玩、最好吃的东西都包圆了。东家，这是西域36国这个月送来的红利，全换成了足赤金条，请您过目。又是金子，俗气！这满院子都是金光闪闪的，晃得我眼睛疼。
那东家的意思是，把这些金条全拿去熔了，给我把西园的地板全换成金砖。熔了铺路，这可是整整10万两黄金啊！按他说的做，国师府缺这点钱吗？是，属下这就去办。赚了全天下的钱，不就是为了这一刻的随心所欲吗？什么规矩，什么体理，在金钱面前全都是个屁。好吃，姐姐，你快尝尝，比咱们东海的海带好吃1万倍。确实痛快。什么万人迷体质，什么感化恶人，全都是脑子进水了才想出来的，还是当个有钱有势的恶霸最爽。这傻丫头总算活明白了，看着她这副肆意张狂的模样，这凡间的七情六欲、纸醉金迷，倒也别有一番趣味。来，为了咱们这无敌的体验卡，干了，干了！痛快！这西域的烈酒，比咱们东海的琼浆玉液还要够劲儿。慢点喝，没人跟你抢。这可是千金一壶的极品贡酒，皇帝老儿平时都舍不得这么喝。管他呢！我以前在侯府，连馊了的馒头都要跟狗抢，现在我要把这天下最好的东西都塞进肚子里。赏你的，烤得不错。看着这傻丫头终于恢复了以前那副天不怕地不怕的模样，我这颗悬着的心总算放下了。姐姐，你说凡人寿命那么短，不过区区几十年，为什么还要拼了命的争权夺利，互相算计呢？正因为他们只有短短几十年，不争就只能像你当初那样任人践踏，连命都保不住。也是，不过现在好了，咱们有钱有势，谁敢惹咱们，我直接拿钱砸死他。拿钱砸不死，就让姐姐你一巴掌拍死。敬这凡间的金银财宝，敬这大口吃肉大碗喝酒的痛快日子。敬这凡间的七情六欲，在天上当神仙当久了，清心寡欲，无悲无喜。如今在这凡间走一遭，体会这爱恨情仇，纸醉金迷。看着这傻丫头肆意妄为，倒也真是有趣的很。岂有此理！这天下的盐铁、漕运、钱庄，竟有8种都在天蓝商号手里。国库1年的收入，还不如敖玉手指缝里露出来的多。陛下息怒，国师府权倾朝野，先帝在时便对其敬畏有加。如今新朝刚立，咱们还需从长计议。朕才是这天下的主子。朕登基大典，国师府连个贺表都没送来，简直是目无尊长。国师府功高震主，天蓝商号富可敌国，长此以往，这江山到底许有人凌驾于皇权之上。你们是皇家培养的最顶尖的暗营，朕命你们即刻潜入天蓝商号总库，把他们的核心账本给朕偷出来。只要找到他们偷税漏税、私吞盐铁的把柄，朕就能名正言顺地查抄天蓝商货，断了国师府的财路。属下遵旨，定将账本完好无损地带回。主子，宫里传来消息，新帝觉得咱们功高震主，派了12名大内密快，准备今晚潜入天蓝商号偷账本。这小皇帝毛都没长齐，脾气倒是不小。先帝被姐姐吓破了胆，他倒是初生牛犊不怕虎。凡人就是记吃不记打，皇权更迭，总有那么几个自以为是的蠢货，想要挑战神明的底线。姐姐，那咱们怎么处理？直接让暗卫把那些密探杀了喂狗？杀几个密探有什么意思？既然新帝这么想要账本，那咱们就给他送一份大礼。传令下去，今晚总库大门敞开，让他们进。等他们拿到账本，再给他们一个终生难忘的教训。我要让这小皇帝知道，谁才是这凡间真正的主子。
得手了，撤！大半夜的，诸位来我天蓝商号，就为了拿这本破账册？国师，你既然早有防备，结阵杀出去！既然来了，就别走了。我给你们主子准备了一份大礼。啊！这不是皇上的大内密殿吗？谁有这么大的胆子？除了国师府那位，还能有谁？这下天要塌了！凤渊，你竟敢把朕的密探挂在午门，你这是把朕的脸面踩在脚底下摩擦！国师到！国师，午门城墙上的事，你作何解释？你眼里还有没有朕这个皇帝？陛下想要查账，大可光明正当的来要，派几只老鼠半夜去翻箱倒柜，平白丢了皇家的体面。你放肆！朕是天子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。天子，你这皇位是怎么来的？你心里清楚。我能让你坐上去，也能随时换个人来做。天蓝商号的账只有我能查，谁再敢伸爪子，午门城墙上挂着的就是他的脑袋。他不是人，他是无法逾越的神明，朕斗不过他，永远也斗不过他。威压，那是神明才有的威压，他根本不是凡人。陛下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愁没柴烧。国师府事大，咱们只能暂避锋芒啊，暂避锋芒。你没听见他在大殿上说的话吗？他能让朕坐上龙椅，就能随时把朕拉下来。朕斗不过他，这天下根本就是他凤渊和敖玉的天下。来人，替朕备驾，朕要亲自去国师府负荆请罪。罪人李氏，不知天高地厚，冒犯国师铁卷，冒犯国师天威，今日特来负荆请罪，求姬师大人宽恕。天哪，那不是当今圣上吗？竟然给居师下跪！嘘，小声点儿，在这上京城，居师府才是真正的天。主子，小皇帝正在府门外跪着磕头请罪呢，额头都磕破了。哟，这小皇帝骨头软的倒是挺快，我还以为他能多撑几天呢。凡人畏威而不怀德，打断了他的脊梁骨，他自然就知道该怎么摇尾巴了。姐姐，那让他一直在外面跪着？让他跪满3个时辰，然后传我的话出去。从今往后，这李家的江山，谁当皇帝我不管，但新皇登基的第一件事，必须是来我国师府门前磕头请安，否则这龙椅就换个懂规矩的人来做。属下遵命。愿2位老祖宗仙福永享，寿与天齐。岁月流转，皇权更迭，这凡间的帝王换了一个又一个，但菊师府永远是他们头顶上那片无法逾越的天。把西域刚进贡的千年火灵粥，还有南海的极品血烟，都给2位老祖宗抬进去，动作都给朕轻点儿。奴才遵旨。孙儿给国师老祖宗、长公主老祖宗请安，愿2位老祖宗仙福永享，寿与天齐。起来吧，你这小娃娃倒是比你爷爷和你爹懂事些。多谢老祖宗夸奖，孙儿谨记父皇临终遗训，这大好河山
全仰仗2位老祖宗庇佑。东西放下，回去好好当你的皇帝。只要你安分守己，勤政爱民，这江山就乱不了。孙儿明白，孙儿绝不敢有半点逾越。孙儿告退。这凡间的皇帝真是一代不如一代了。这小娃娃见了我跟老鼠见了猫似的，一点意思都没有。不是他们没意思，是我们在这凡间待得太久了，60年了。这具凡人的躯壳终究是抵挡不住岁月的侵蚀，神魂再强，也无法逆转这肉体凡胎的生老病死。是啊，姐姐，你看我这头发全白了。以前在东海，我可是几千年都不长一根白头发的。怎么，怕丑了？我可是东海长公主，就算老了，也是这凡间最尊贵、最有钱、最让人害怕的老太太。神魂太过强悍，这具凡人的肉身终究是承受不住了。60年的岁月，已经将这躯壳的底子彻底掏空。气血枯竭，看来这凡人的体验卡余额是真的不足了。姐姐，我让后厨炖了千年血参汤，你快趁热喝几口。这凡人的身体真是没用，以前我一口气能吃下1头烤全羊，现在吃块软膏都觉得塞牙缝，胃里还直泛酸水。没用的，这些凡间的药草补不回已经流失的寿率。主子，西域商队刚送来了一匹绝色的舞姬和罕见的汗血宝马，请主子移步前院观赏。看什么看？我这老花眼看人都快重影了，哪还有精神看他们蹦呢？让他们都退下，把马拴在马厩里吃灰去吧。是。姐姐，你看咱们现在这副老态龙钟的模样，要是让龙宫那帮老家伙看见了，估计大牙都要笑掉了。生老病死，凡人皆不可避。咱们在这凡间呼风唤雨了60年，把能享受的都享受了，也不算白来这一遭。是啊，以前觉得凡间的金银财宝真好，权力真大，可现在我只觉得这具身子太沉，连走2步路都喘得厉害。神魂一旦完全被凡间浊气压制，就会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月儿，这具躯壳快到极限了，最迟不过半月，咱们若是再不走，恐怕就真要在这凡间留下真灵了。姐姐，你的意思是咱们该回去了？准备准备吧，咱们既然要走，也不能走得太草率，总得给这人间留下一场体面的绝尘。别输了，再输这几根白毛都没了。怎么，咱们曾经艳压白发的天蓝东家不敢照镜子了？姐姐，你居然拄拐了！堂堂司命星君，居然沦落到要靠一根木头棍子走路！笑我？你刚才转身的时候，腰上的骨头可是咔咔直响。哎呦！这凡人的皮囊真是不中用。让你贪嘴，凡人的牙齿不比不上你龙族的农牙，60年了，早松动了。唉，这凡人的身子真是个累赘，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香，稍微吹点冷风就浑身骨头疼。是啊，60年对咱们来说不过是打个盹的功夫，对凡人来说却是一辈子。姐姐，你后悔陪我下来走这一遭吗？这60年，我们看着仇人化为黄土，看着皇权几度更迭，凡人的一生犹如朝露般短暂，却又充满了无尽的贪嗔痴。有什么可后悔的？在天上待了几万年，每天除了看命格就是打牌，哪有在这凡间当个活祖宗来的痛苦？也是，
咱们把平南侯府踩在脚下，把皇帝老儿训得跟孙子一样，这天下所有的金银财宝都被我赚光了。这凡间我已经玩腻了。既然玩腻了，那咱们就挑个好日子，把这副破皮囊扔了，回天上继续打牌。好，我要回东海，让我爹给我准备一桌最嫩的海鲜大餐。我这老牙现在只能吃豆腐了。老伙计，你也走了，这国师府的老人是一个都不剩了。主子节哀，老统领临终遗言，暗卫营世世代代誓死效忠国师，万死不辞。起来吧，这是我亲手送走的第5批暗卫了。你们凡人的命太脆了。走吧，姐姐，风大了，这凡人的身子骨受不住寒气。东家，这是今年江南的账册，利润又翻了3成，请您过目。知道了，放那儿吧，都下去。东家可是对账目不满意，属下万死。不是账目的事儿，我只是觉得没意思。以前钱老爷、赵老爷他们还在的时候，天天变着法子跟我斗，多热闹。现在你们一个个见了我，跟见了活阎王似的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滚滚滚，看着心烦。无敌是多么寂寞。这天下的钱赚得再多，连个能跟我拍桌子叫板的人都没有了，真是无趣透顶。姐姐，我突然觉得这凡间好冷清。仇人死了，朋友老了，手下换了一茬又一茬，这世上认识咱们的人都变成黄土了。是啊，以前觉得长生不老是好事，现在看着身边的人一个个倒下，心里空落落的。这就是凡人说的高处不胜寒吧。所以神仙才要断绝7情6欲，这凡间的生离死别体验过一次就够了。过几天就是上元节了，小皇帝传了话，说要给咱们办一场空前绝后的琉璃灯会，讨咱们欢心。上元节，好日子啊！姐姐，咱们就在那天走吧。既然要结束这场游戏，咱们就热热闹闹、风风光光的走。好。这具肉体凡胎已经彻底枯竭了，神魂的排斥反应越来越大，撑不过今晚了。60年的体验卡终究是到期了，姐姐，咱们今晚就走，一刻也不多留。走之前把这凡间的首尾处理干净，我可不想回了天庭还被这群凡人的因果缠着。这印玺你拿着，天蓝商号金库里的钱你们几个大掌柜分了吧。从今往后，天蓝商号就地解散。东家，您这是何意啊？天蓝商后富可敌国，怎么能说散就散？是不是属下做错了什么？我累了，不想玩了，钱给你们了，爱怎么花怎么花，别来烦我。暗卫营即刻解散。拿着库房里的金条，各自去过凡人的日子吧。主子，暗卫营誓死追随主子，主子若是有什么不测，属下们绝不独活。这群凡人真是麻烦，我们不过是游戏结束，要回天庭打牌了，他们哭得跟天塌了似的。闭嘴！这是命令，滚出大厅！奴才给2位老祖宗请安，陛下已经在摘星楼备下了最盛大的琉璃等会，就等2位老祖宗大驾了。摘星楼，那可是上京最高的地方，离天最近。是啊，是个好地方。走吧，去赴咱们在这凡间的最后一场宴席。姐姐，你看，这小皇帝倒是下了血本。这满街的琉璃灯，怕是把国库都掏空了吧？他这是在破财免灾。天蓝商号富可敌国，他怕咱们哪天不高兴了，直接换个人去当。凡人的心思真是弯弯绕绕，他哪里知道咱们今晚过后就把这天下全还给他了。是啊，
这60年的繁华看尽，也该散场了。孙儿，恭迎2位老祖宗。老祖宗慢点，当心脚下。恭迎国师大人，恭迎长公主殿下，千秋万载，仙福永享。老祖宗，为了今晚的上元节，孙儿命人搜罗了天下所有的极品琉璃，打造了这场灯会。只要老祖宗登上摘星楼，便能将这上京城的美景尽收眼底。只要老祖宗高兴，孙儿万死不辞。你有心了，这灯会办得不错，我很喜欢。多谢老祖宗夸奖，孙儿这就命人背2位老祖宗登楼。不必了，这摘星楼我们自己走上去。老祖宗不可啊！这摘星楼足足有99层，台阶陡峭，您的凤体怎么受得了？怎么，我说话不管用了？孙儿不敢，孙儿不敢，你们都退下！哎呀，这凡人的身子真是要命，爬个楼梯比当年跟东海夜叉打架还累。玉儿，再坚持一下，爬到顶，咱们就彻底解脱了。好，走。姐姐，我不行了，这凡人的腿简直像灌了铅一样重。玉儿，就剩最后一层了，咱们堂堂神明总不能在这凡间的楼梯上趴下。对，不能让下面那群凡人看笑话。当心！终于上来了，这摘星楼还真是高啊。是啊，站在这里，这上京城的人看着就像蚂蚁一样小。快看，2位老祖宗登顶了！老祖宗仙福永享，陛下孝心感动天地。传朕的旨意，把准备好的烟花全都放了，朕要让2位老祖宗看到这世上最美的景致。姐姐，我刚才爬楼梯的时候，感觉心口疼得像要裂开一样。这具肉体凡胎已经到了油尽灯枯的地步，神魂的重量他已经承载不起了。60年了，我从一个能在东海里翻江倒海的龙族公主，变成了一个连爬楼梯都要人扶的老太婆。唉，这凡人的生老姓死，真是比天劫还要折磨人。这烟花再美，也不过是一瞬间的璀璨，就像这凡人的一生，匆匆数十载，终究要归于尘土。姐姐，这凡间的烟火再好看，看多了也就那么回事。怎么，咱们天蓝商后的东家，连这满城的繁华都看不上眼了？不是看不上，是看腻了。这60年，咱们把平南侯府踩在脚下，把皇帝训得跟孙子一样。这天下的金银财宝、山珍海味，我闭着眼睛都能尝出味儿来。那些凡人为了几2碎银子，为了一个官位，斗得你死我活。咱们站在这最高处，看着他们像蚂蚁一样忙忙碌碌，突然觉得挺没意思的。这傻丫头总算是把这凡间的七情六欲看透了。神仙下凡，若不能勘破这红尘迷障，便会永远沦陷在这浊气之中。既然看腻了，那咱们就不看了。姐姐，咱们是不是该回天上打牌了？我那副白玉骨牌都快落灰了吧？是啊，再不回去，龙宫那帮老家伙该急疯了。你爹要是知道你在这凡间受了那么大的罪，估计要水淹上京城了。我爹要是知道我现在的身价，肯定得夸我青出于蓝。不过咱们就这么走了，下面那群凡人怎么办？神明本就不该干涉凡间因果，咱们在这儿待了60年，已经是个艺术了。既然要走，就走得干脆点儿，给他们留个念想，也断了他们那些不该有的贪念。姐姐，你打算怎么做？死遁，只有咱们死了，这天蓝商鹤的财富，这国师府的权力，才能重新回到凡人手里，这天下才能恢复它原本的秩序。好主意，那咱们赶紧的，我都迫不及待想换回我那身漂亮的龙鳞了。这满脸的褶子，我是一天都不想多看。姐姐，这甲骨灰做的真像，阎王爷来了都得翻半天生死簿。神魂玻璃，哇，
终于摆脱那副老太婆的皮囊了，感觉身轻如燕。走吧，这凡间的最后一把火，我来点。怎么回事？陛下，走水了！摘星楼走水了！老祖宗，2位老祖宗还在上面，救火！快给朕救火！水龙局，快叫水龙局，所有人提水救火！扑不灭，这火根本扑不灭，水浇上去火更大了。怎么会这样？这到底是什么妖火？老天爷，求求你降场大雨吧，救救2位老祖宗啊！这小皇帝哭得还挺伤心，他哭的不是咱们，是他头顶上那把保护伞没了。走吧，这凡间的戏唱完了，咱们该回天庭领罚了。保护陛下！保护陛下，快退！这火遇水则燃，根本不是凡火。放开朕！老祖宗还在里面。陛下，火势太大了，楼梯都要塌了，你进去了也是送死啊！朕要进去救人。这小皇帝倒是挺孝顺，可惜用错了地方。姐姐，这火不会把整个上嘉城都烧了吧？不会。这是司命神火，只烧与咱们有关的因果。等这摘星楼化为灰烬，咱们在这凡间的痕迹也就彻底抹平了。天快亮了，走吧，回天庭。走喽，回东海吃海鲜去喽！找，给朕挖地3尺的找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！找，给朕挖地3尺的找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！陛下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陛下，现场只剩下这2堆骨灰，还有国师大人的紫檀木拐杖残骸。老祖宗！国师大人，长公主殿下！国师凤渊，长公主敖玉仙逝于摘星楼，举国同悲，天下缟素，错朝3月，以表哀思。老祖宗啊，您怎么就这么狠心，丢下孙儿不管了？没有了老祖宗的庇佑，这大周的江山可怎么办啊？国师大人，乃我朝定海神针，长公主乃天下财神，天妒英才，天妒英才呀！国师凤渊，长公主敖玉仙逝于摘星楼，举国同悲，天下缟素，错朝3月，以表哀思。老祖宗啊，您怎么就这么狠心，丢下孙儿不管了？没有了老祖宗的庇佑，这大周的江山可怎么办啊？国师大人，乃我朝定海神针，长公主乃天下财神，天妒英才，天妒英才呀！呼，这神力充盈的感觉，真是久违了。变回来了，我终于变回来了！长出来了，姐姐你看，比以前的还要漂亮。姐姐你看那个小皇帝，哭得鼻涕泡都出来了。这群凡人对着2块烧焦的猪骨骼磕头，真是可怜又可笑。姐姐，刚才在凡间光顾着装死了，我好像没吃饱。走，咱们去广寒宫，听说那里的玉兔最近又肥了，咱们抓2只来烤着吃。走。姐姐，广寒宫的玉兔天天吃仙草，肉质肯定特别鲜嫩。咱们是红烧呢，还是架在火上烤？烤着吃吧，
撒点西域带回来的孜然和辣椒面，配生天庭的琼浆玉露，绝了！好主意！嫦娥仙子要是敢拦着，我就把她的广寒宫给淹了。司命星君，东海长公主，请留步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！执法天神，你不在南天门上岗，跑这儿来干嘛？怎么，天庭现在连吃只兔子都犯天条了？奉玉帝口谕，司命星君与东海长公主在凡间肆意妄为，扰乱三界秩序，即刻押往凌霄宝殿，听候发落。什么叫肆意妄为？我们明明是去体验生活的。行了，既然玉帝老儿急着见咱们，那就去一趟吧。正好我也想问问他，这凡间的破规矩是谁定的？放肆！玉帝息怒。凤渊，你身为司命仙君，执掌凡人命格，本该清心寡欲。你看看你在凡间都干了些什么好事？没干什么，就是帮我这妹子讨了个公道，顺便赚了点小钱。讨公道，赚小钱？你私自降下9天神雷，把凡人的城墙都劈塌了，你这是要干嘛？你还敢狡辩？你看看你把凡间搞成了什么样子！皇权被你踩在脚下，商道被你们垄断，还有你，堂堂东海长公主，跑去凡间当什么首富？你把凡间的财气都吸干了，财神这几十年的业绩全是负数。这能怪我吗？是那些凡人太笨了，做生意连我都玩不过。玉帝，你少拿这些大道理压我。我司命星君下凡本就是去历劫的。平南侯府那群蝼蚁敢生拔龙角，我没把整个大周朝给灭了，已经是手下留情了。玉帝呀，您要为微臣做主啊！你不在地府待着，跑来凌霄宝殿哭什么丧？玉帝明鉴，那平南侯府几个人的魂魄被司命星君的9天神雷劈得稀碎啊，跟粉末一样，拼都拼不起来。微臣想把他们下油锅，结果全从漏勺里漏得一干二净，这还怎么走流程罚他们啊？还怎么罚？他们差点要了东海长公主的性命，要不是为了给你们地府留点面子好走流程，我当时就直接让他们魂飞魄散，连渣都不剩了。你还敢来告状？可这不合规矩啊！爹爹，痛死玉儿了！不哭不哭，爹爹在呢。爹爹，他们凡人拔了我的龙角，差点把我抽精了血。阎王爷还嫌姐姐劈得太狠，他们合手欺负我。什么？生拔龙角？谁敢欺负我女儿？老夫今天就水淹了这凌霄宝殿，掀了你这地府！我龙族镇守四海，劳苦功高，我女儿下凡历劫，竟被凡人当成畜生生拔龙角！你们天庭不管，老夫自己管！龙王息怒，龙王息怒啊！这不关小神的事儿啊！晚了，晚了！李天王何在？还不快把这老泥鳅给朕拿下！哎呦，老龙王，快收了神通吧！这凌霄宝殿的地砖可是刚翻新的，泡坏了还得花仙玉修啊！修地砖？我女儿的龙角被拔了，这笔账怎么算？今天不给我个说法，这水我就不收了。爹爹，他们还说我吸干了凡间的财气，要治我的罪呢。放屁！我东海龙宫的夜明珠拿出来，能把这大殿填满。我女儿看得上凡人那点破铜烂戳？就是，玉帝，你这天庭的办事效率也太差了。凡人作恶你们不管，我们自己动手报仇，你们倒来兴师问罪了。凤渊，你还敢煽风点火？你私改命格，降下神雷，这是死罪！陛下息怒，陛下息怒！司命星君和长公主在凡间确实受了天大的委屈，事出有因，情有可原嘛。陛下，龙族势大，
司命星君又掌管命格，真闹僵了，这天庭的运转可就瘫痪了。陛下，您不能就这么算了呀！长公主在凡间搞那个什么天蓝商号，把全天下的钱都赚光了。小神这60年的财营收全是负数，年底仙界考核，小神要垫底了。你这老头怎么不讲理？我凭本事赚的钱，关你什么事？财神，你自己业务能力不行，竞争不过我妹子，还有脸来告御状？要不这财神的位置，你让给我妹妹坐坐。你们简直是强词夺理，欺人太甚！陛下，财神的事儿暂且不提，司缪阳君在凡间乱改命额，把老朽牵的红线全给扯断了。那平南侯府世子本该有3段姻缘，被你一道雷劈成废人，老朽的红线全成死结。月老，你红线质量也太差了，沈星是烂人你不知道，把好姑娘往火坑推，还不许我替天行道。就是在凡间，感情哪有金条靠谱？我天蓝商号伙计，钱给够，谁稀罕你破红线？你们简直是有辱斯文，有辱斯文！行了，都别告状了，你们在天上待久了，脑子都生锈了。凡间早就变天了，还守老掉牙规矩，狂妄！太狂妄了！这还了得！这还了得！够了！都给朕闭嘴！陛下，赶紧结案吧，再吵下去，龙王真要把凌霄宝殿给淹了。司命星君凤渊，东海长公主敖玉，你们在凡间行事乖张，扰乱3界秩序，念在事出有因，且未酿成大祸，罚你们各自回府，闭门思过3日。没有朕的旨意，不许踏出府门半步，赶紧给朕滚！闭门思过3日，这就完了？臣领旨谢恩。爹爹，快走快走，水收一收，咱们赶紧撤。姐姐，嫦娥仙子不在家吧？放心，我用神识扫过了，她去王母娘娘那儿赴宴，一时半会儿回不来。太好了，你看那几只兔子，肥的都快走不动道了。动手，速战速决。趁嫦娥仙子还没从王母娘娘的宴会上回来，咱们抓紧时间抓2只最肥的，赶紧撤，可别被人抓了现行。抓到了，抓到了，这只够咱们吃2顿的。什么人竟敢在广寒宫偷兔子？风琴，扯狐，这是什么？真香啊！这天上的兔子肉质就是比凡间的紧实。那是自然，这玉兔天天吃的是月宫的仙草，喝的是清晨的仙露，浑身上下从里到外都透着那股草木清香。你说它能不香吗？配上这坛3000年的桃花酿就更绝了，入口甘醇不烈，刚好能解烤兔的腻味。太好吃了！外皮金黄酥脆，内里鲜嫩多汁，比凡间的烤全羊还香。姐姐，咱们这闭门思过的日子，
简直比在凡间当太上皇还要舒坦，有吃有喝，无拘无束。玉帝老儿也就是做做样子给那群老神仙看，他心里清楚，真把咱们惹急了，这天庭的烂摊子没人收拾。对了，姐姐，咱们在凡间待了60年，天上才过2个月，咱们那副白玉骨牌是不是该拿出来搓2把解解闷儿？糊啦，清一色，姐姐快给钱，这次可不许赖账。你这丫头，凡间60年首富没白当，算钱本事越来越厉害了。司命星君，长公主，老手有天大急事求你们。太白老头，不在玉帝身边伺候，跑我这禁闭院来做什么？2位姑奶奶，你们倒是清闲，天庭现在已经乱成一锅粥了。乱就乱呗，跟我们没关系，我们闭门思过才第1天呢。就因为你们撒手不管，凡间生死财气全乱，阎王财神都快哭晕了。哦，之前在凌霄宝殿告状不是很欢吗？现在知道来求我们了。那是他们有眼不识泰山，陛下已下旨，只要你们出手，禁闭立刻免除。免除惩罚？我们在这吃喝玩乐，快活极了，谁稀罕出去干活？太白，你回去告诉玉帝，想让我们干活可以，但要答应2个条件。勋君请讲，只要能平息大乱，陛下什么条件都愿意答应。第一，凡间贪官恶霸命格，我想怎么改就怎么改，阎王不许插嘴。第二，财神爷必须退位，天下财气从今往后归我东海龙宫管。这可是动了天庭的根本啊！陛下怎么可能答应？不答应就算了。玉儿，咱们继续打牌。好嘞，姐姐，这把咱们玩大点儿，赌你那颗东海极品夜明珠。哎呦喂，2位姑奶奶，你们这是要逼死老朽啊！行，老朽这就回去禀报陛下，你们可千万别再惹事了。玉儿，看来咱们这天庭的职场是时候好好整顿一下了。姐姐威武，等我当了财神，我天天给你送金元宝。太白金星，那2个女魔头怎么说？还不肯出来吗？回陛下，司命星君和长公主说要他们出手可以，但有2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快说！第一，以后凡间恶人的命格，司命星君想怎么改就怎么改，地府不得干涉。这怎么行？那地府的规矩岂不是成了摆设？第二，长公主说，财神爷年事已高，思想僵化，要求接管天下财气。抢饭碗啊！这是明抢啊！陛下，您可千万不能答应啊！太嚣张了，简直是目无天规！陛下绝不能开这个先例啊，否则天庭威严何在？放肆！他们这是在要挟朕。传朕旨意，答应他们，让他们立刻给朕滚出来干活。2位姑奶奶，陛下答应了，全答应了，快接旨吧！早答应不就完了，非得折腾这一出。太好了，姐姐，我以后就是天庭的财神奶奶了。走吧，玉儿，既然拿了好处，咱们也该去干点正事了。阎王，
把生死簿拿来。星君请过目。那些作恶多端的，我已经把他们的寿数全砍了。以后地府的油锅给我稍旺点。是，小神遵命。这破盆子早就搞该换了，看本公主的。搞定，以后这天下的财气我说了算，你这老头就安心养老去吧。多谢长公主。既然事情已经解决，你们二人便退下吧。日后在天庭，切莫再如此行回乖张。臣遵旨。不过，陛下，臣还有一事相求。臣在凡间历劫60年，深感这天庭的规矩太过死板。臣想向陛下讨个恩典，以后这司命星君府，除了陛下，任何人不得擅入。你这是要搞独立？臣只是想图个清静。若是陛下不允，那这凡间的命格，臣以后可就不管了。陛下呀，您就答应他吧。这姑奶奶要是真撒手不管，好，朕准了。以后司命星君府没有朕的旨意，任何人不得擅入。姐姐，那咱们是不是可以回去继续打牌了？走，回府。姐姐，你这招真绝！以后咱们在这府里想干嘛就干嘛，再也没人敢来烦咱们了。这天庭的规矩就是用来打破的。走，咱们去后院，那2只烤月兔估计都凉了。快走快走，我都饿扁了。姐姐，你说咱们在凡间待了60年，这天庭才过了2个月，那咱们以后是不是可以经常下去玩玩？凡间有什么好玩的？那些凡人为了点蝇头小利斗得你死我活，看着都累。不过你要是真想去，姐姐随时陪你。反正这儿的条条框框，咱们本就不必太过拘束。好耶，姐姐最好了！